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杨堂主故事会。这个三人成虎，那原文是怎么说的呢？就不说了，太饶嘴。那么我们直接翻译，三人成虎这个成语比喻谣言经多人啊重复述说，就能使人信以为真，甚至是可以掩盖真相。那《水浒传》中武大郎与潘金莲的故事啊，就是最好的例子。几百年来受《水浒传》的影响，我们一直以为武大郎是一个卖炊饼的三寸钉，那潘金莲呢是个人尽可夫的荡妇。与西门庆苟且不说，还要用药是毒杀武大郎，最后与西门庆是毙命于武松之手。那整件事中啊，武大郎是最无辜的，却因为自身的形象与头上的这顶绿帽被后人耻笑了数百年。那潘金莲就更不用说了，那如今金莲这个名字啊，都有些不忍直视了。那么我们一味的取笑武大郎，一味的指责潘金莲，却从未想过这件事儿究竟是不是真的。上世纪九十年代，武大郎墓出土了，为我们揭开了一个持续600多年的骗局。在河北邢台清河县城往东8里左右，有一名为武家纳村的小村庄。那这里啊，就是《水浒传》中武大郎的故乡。那么如今村内还有他的祠堂。上世纪90年代，武家纳村的村民决定啊，对着武大郎的陵墓进行修葺。在挖掘其原来的陵墓时，发现了武大郎的玄棺及一块墓志铭，上面所载的内容啊，揭开了武大郎的真实面目。那墓志铭的原文呢是这样说的：武功会直，字田岭，同时为大郎，暮年尊曰四老，公之夫人潘氏，名门淑媛，公幼年莫父，与母相依，衣食难继，少时聪敏，崇文尚武，尤喜诗书，中年举进士，官拜七品，兴利除弊，清廉公明，乡民聚万民，散敬之。啰嗦半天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武大郎原名武直，自幼聪敏啊，这成人后啊，高中进士，为官清廉，受人敬仰。那么他的妻子呢，确实姓潘，乃名门淑媛，那并非人尽可夫的荡妇。消息传出后，有关专家呢就前来勘察。从武大郎的骨质判断，这武大郎的身高啊在1米8以上，这与他在《水浒传》中三寸钉枯树皮的形象啊是大相径庭。这两相对比，差别如此之大，那其中有何缘由呢？关于各中缘由，村里的老人啊为我们解答了疑惑。这武大郎与其母是在元朝仁宗年间啊，是从山西晋阳啊是搬迁至武家纳村的。这武大郎没有考中进士时是家境贫寒，吃了上顿没下顿，是经常受到同窗好友黄唐的接济。那么因此呢，二人结下了深厚的友谊。那后来二人同时参加科考，这武大郎高中进士，官拜七品县令，这黄唐啊则名落孙山，那无以为生。那在这个困顿之下呀，黄唐想到了功成名就的同窗好友武大郎，那么便前去投奔，希望能凭借其势力啊谋得一官半职。那武大郎对于黄唐的到来啊是颇为欣喜，安顿他住下，
那么每日好酒好菜，热情招待，唯独丝毫不提投奔之事。那么三月后啊，这个黄唐自知是投奔无望，决定回乡。那么在回乡的途中啊，他越想越气，认为武大郎忘恩负义，便一路谩骂诋毁武大郎，将武大郎形容成一个猥琐下贱的三寸钉形象，并在沿途啊是张贴诋毁武大郎夫妇俩的这个漫画啊，就是到处写说。然而等他回到家乡时，却看到家中建起了亮堂堂的新房，妻子说这是武大郎派人来修的，还留下了一包银两让他去做生意。原来这武大郎为官清廉，不愿为好友谋私，又时刻记着好友在幼年的接济之情，这才有此安排。那黄唐知道误会了武大郎，是赶忙回去为其辟谣，可惜已经太晚了，那武大郎三寸钉的形象啊已经传出去了。至于潘金莲与西门庆的事儿啊，我们则在清河县志中找到了答案。武大郎高中进士后在清河县啊做县令，这当地有一卖炊饼的吴大，还有一个恶霸西门庆。这西门庆啊一直是想霸占吴大的炊饼铺，威逼利诱不成，后被吴大是告上了衙门。那受理此案的正是武大郎，那武大郎为官清廉啊，刚正不阿，那自然不会有所偏颇。这一番调查之下，武大郎得知事情原委，判吴大胜诉，并将西门庆是痛打30大板，以作惩戒。那西门庆回去以后啊，是怀恨在心，正好又听到黄唐啊是捏造的谣言，便添油加醋，说吴大与武大郎有血缘关系，还说武大郎的妻子潘金莲啊与自己有苟且之事等等等等。巧的是这卖炊饼的吴大正好是一个三寸钉的形象，你看这谣言是越传越广，渐渐的变了味儿。武大郎啊成了卖炊饼的吴大，一副猥琐下流的模样，那他的妻子则成了与西门庆苟且的荡妇。那施耐庵偶然听到了这个传言，觉得有趣啊，就将其写入《水浒传》中。那么整件事啊，施耐庵没有错，他写小说本来就需要搜集这个奇闻异事，那武大郎和潘金莲作为受害者呀，其实也没错。那错的呢是黄唐和西门庆这两个谣言的始作俑者，错的呢是误将小说当成史实的芸芸众生。只是可怜武大郎与潘金莲被污蔑了足足600多年，三人成虎，人言可畏，我们一定要擦亮双眼，不信谣，不传谣。我是杨堂主，关注我，七七都精彩。